FOS 等于多少，就计出来 FOS， 那我就先随便找一个，谁为分位是 x， 二分之 s 平方，好，然后会差一个，就这个是二分之 x 平方，那其他所有的会微分变成 fx 都可以写成它加上一个常数 c， 所以你就加上一个常数 c 就可以表示所有的 fx， 那只是 c 不一样而已，好，就你的 不同的 fx 就是不同的 c 而已，好，如果你这样写多加一个3其实也无所谓啦，这个都对的，多加一个5也可以啊，多加一个常数都对，那你这些常数也可以叫一个 c 不啦，所以写一个 c 就可以了，这样可以吗？这个叫做不定积分，不定积分，这样了解吗？因为它没有从哪里到哪里，有没有？这个 fx 就全部的，好，谁会这个 x 积分出来会变成哪一个函数，或者是谁哪一个函数微分是 x， 它就这个函数都可以，这叫不定积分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我们来看看这个不定积分。好，这不定积分的话，这个 x 平方，所以谁微分会为 x 平方？三分之 x， 三次方。那，随便加一个 c 就好了，好，就是这样而已，很简单。那同样这边呢，谁微分是 x 三方？四分之 x 四方，那 x 呢？二分之 x 平方，最后再加 c 就好了，可以吗？这样。好。